请见一下他们的睡姿吗？豆豆龙啊，是不是那豆豆龙？豆豆龙，豆豆龙，你会快乐，有了爱情你会快乐，好的心情总是让你快快乐。没有睡醒吗？刚刚我当然没睡醒了。那你没有睡醒的话，我们就来讨论一下你为什么不快乐。还歌词。小鲤鱼历险记，你搜一下。这样好贵妇，挺好的，终于凑我钱。对，最大声了吗？最大声。是小鲤鱼，我要真神奇，活蹦乱跳滚了一身泥。滚了一身泥，看江河一望无边际，他说我能游过去。不过这条视频因为你在睡觉，所以没啥镜头。你看这得意的样子。对不起，又不睡觉了。我觉得镜头很重要，现在比较珍惜镜头，所以我下一次我就这样睡。走了，拜拜。别想我。